大家好，秋冬季节天气寒冷，气候比较干燥，室内和室外温差比较大，一不小心就会感冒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喝的养生汤，可以提高人体的免疫力。喉咙不舒服、咳嗽的朋友也可以试一试。每到冬天的时候，我隔三差五就会给家人做上一锅，口感非常不错，全家人都爱喝。首先我们准备半个白萝卜，用削皮刀削去外皮，从中间对半切开，一分为四，再把萝卜切成薄片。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神医开药方。冬天的萝卜赛人参，多吃萝卜对我们的身体有很多的好处。萝卜切片之后装入盘中备用。下面我们再准备一个洗干净的雪梨，用刀从中间对半切开，把雪梨的核给它切掉不要。然后将雪梨切成厚片或者是小块都可以。切好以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新鲜的柠檬，从中间对半切开，只用到半个就够了。把柠檬切成薄片，柠檬里面的籽最好给它去掉，不然吃起来会发苦。切好以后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口干净的锅，最好用不粘锅和砂锅，千万不要用铁锅。我们先把切好的白萝卜放入锅里面，煸炒出萝卜里面的水分，开小火翻炒，大概炒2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去除萝卜里面的辛辣味，同时还可以让萝卜吃起来的口感更加的脆爽。炒好之后加入半锅的清水，放入2块红糖，再把切好的雪梨也倒进来，用铲子不停地推动，让红糖快速的融化。接着再放入1把冰糖，用冰糖来煮雪梨，效果和口感会更好。最后我们再加入半个柠檬，柠檬的加入可以让这个汤汁喝起来的口感更加的丰富，而且柠檬里面还有大量的维 C， 经常吃对身体也是有很多的好处。盖上盖子，开小火煮15分钟，把雪梨还有萝卜里面的营养成分全部给它煮出来。煮好之后可以看一下，锅里面的食材已经全部煮至软烂了，闻起来也非常的香。这样我们一道非常好喝的冰糖雪梨萝卜汤就做好了。家里如果人多的话，我们可以做上一大锅，每个人喝上1碗。现在天气非常的寒冷，喝完之后整个身子都是暖暖的，暖心又暖胃。里边的萝卜和雪梨也是可以吃的，萝卜吸足了里面的汤汁，吃上一口非常的软嫩清甜，汤汁喝起来酸甜可口，味道非常不错。如果你家里有人反复咳嗽、喉咙痒、鼻塞，不妨试一试这款养生汤，老人小孩都可以喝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在家试试吧。